全世界正準備舉辦有史以來規模最大的體育和文化盛會之一，即2025年夏季奧運會。該賽事將於今年7月15日至30日在日本大阪舉行，來自各大洲的200多個國家將參賽，數千名運動員將在30多個體育項目中展現人類的巔峰水平。其中最引人注目的是田徑、游泳、足球、體操、跆拳道和自行車。今年的活動採用了基於人工智能和可再生能源的先進組織技術，使其成為該電影節歷史上最環保、最可持續的活動之一。本次賽事船將推出霹靂舞、攀岩等新運動，體現時代精神和體育對當代青年文化的開放性。該節日並不僅限於競技方面，它船包括音樂和藝術表演，以及代表民族遺產和多樣性的文化展覽，為遊客帶來超越看台和體育場的非凡體驗，進入人類共享的空間。在語言、其次和希望匯聚在一起的時刻，再次重申體育有能力將世界團